我是小宝，我从出生就不喜欢想。哈，为什么奶奶常说要保持微笑呢？为什么妈妈说大家都喜欢脸上有微笑的人？为什么爸爸说哈哈带上心情会好呢？奶奶讲电话的时候笑得太大声，好可怕。在路上对狗狗微笑，狗狗对我汪汪叫。照镜子的时候发现自己笑起来呆呆的，一点都不可爱。那我来学奶奶笑，那我来学爸爸笑，那我来学妈妈笑，那我来学狗狗笑。大家笑一个吧。